社头乡农会十五号举办创会一百周年庆，农会推广大楼落成启用甲农特产品行销推广的活动，希望会当加强推广地方农特产品，增加农民的收益。萧永昌理事长，啊，过来萧成洽，咱的常务监事，过来的总干事萧俊仁吼。三个人真正认真，把咱社头农会经营了真正成功，有声有色。透过这个评鉴啊，会当讲予咱的完了，诶，这个品质提升，价钱提升，会当增加咱农民的这个销路，创造咱农民的收益。农民活动中心，咱嘛来改改建吼，环境甲农会大家共同来到出钱。把咱这个农民的活动中心搭起好，让咱农民会当直接延续，会当办真济的这个活动，也会当提供咱农民休闲的一个好所在。一百岁的生日啊，啊受到咱真济农民大家共同来给庆祝，共同来给参与，让咱这一百周年这个活动会当更加。在中央和中华县政府的经费补助，社头乡农会整修重建农会农业活动中心大楼，为农会会员和乡亲提供设备完善的多功能优质的环境。感谢到咱先人以及在前辈历届所有在理事长、上级总干事。咱的李干事代表小组长，大家长期来对咱农会的贡献甲付出，咱的大楼已经完成啊！咱有一道活动中心，要让咱农友呢做真好的一个演示活动。另外，咱的信用部呢，即摆嘛全面征收，要来拉近距离，提高服务的品质，提升。社头乡农会用心甲历年来农业推广成果甲成长演进的过程完善呈现，嘛甲在地农民用心栽培生产的优质农特产品，宣传予搁较侪消费者认识，为农村带来消费的人。进一步增加农友的收益。公益频道市社乡社头采访报道，关怀电台台语配音。